哦。来，这边的，这上，我这里也出来。 2021年满洲乡国际脱钓邀请赛开幕典礼开始我们以热烈掌声来欢迎我们的满洲乡的大家长李乡长来为我们支持。大家好，真欢喜真欢喜！今天会议季我直接宣布正式开始了咱赛节5号到参加班都是乡长大力的支持，祝大家拢会使摕到好的成绩啦担纲会使圆满啦感谢谢谢。谢谢我们的主务主席，这位是我的好朋友，也是一位慈善家，掌声鼓励来欢迎我们的何董事长好不好？大和建设公司何董事长。我今天很高兴呢，我是第2次在仙海渔港。我记得我是在去年的时候，我觉得人的一生中，当你回想过后，有什么会让你很高兴的，让你笑10秒以上？我觉得当钓起一条比我身高还要高大的那种成就。 你能跟你的家人、你的太太、你的小孩去做分享，我觉得那是非常棒的事情。去年呢，我第1次来脱钓鱼，那我第1次就钓到一条芭蕉旗。满洲乡呢，好山好水，非常的漂亮。我想在这边的一个的居民里面，非常的热情。这边感受到，我也特别跟乡长说谢谢。那我也希望说，乡长呢以及呢中华赛协呢，能够继续办这样的比赛，让更多的台湾的人民知道。 有这样一个比赛，让带动更多的人潮进来，来共享这个胜局。在此谢谢大家，谢谢。这是船上所用的救生圈由我们满洲乡乡长市政仪我那个移前队所有的船只这是郑重的仪式谢谢乡长。今天这是船上用的，这是安全的救生圈麻烦各位船长。 你上来领一下如果在我们你钓起的鱼，如果不在我们的规定的重量之下，请各位放生。我们请我们的乡长来带领我们来这次的比赛来祭拜海神。所有比赛出入平安，所有人员平安，全车平安，以及聚会完赛3天比赛圆满成功，在此向谢。 本港之海神，以及着服务人之众生，今天在就是祈求，请您让比如今天3天比赛圆满成功，再办。来继续。加油！翻赛回来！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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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渔民代表，加油加油！加油！比赛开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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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加油！加油！加油！ 这就是今天要脱钓旗语的洗开我们国际的标准叫做 lead 大会的规定不得超过60，所以我现在就拉601、2、3、4、5、
6哦，这是我们大会所规定的哈，不得超过60的长度哦。啊，请教一下那个秘书长，你的 leader 的话是几磅？这个leader 的话我们没有限制，但是我们的母线来是，我们的母线是符合国际脱吊的规定是 IGFA 国际标准脱吊线。今天所有的参赛的选手，统一就使用大会所规定所提供的脱吊母线它是50磅。为什么它50磅呢？因为考虑到选手的安全，你超过50磅的话，依国际的惯例超过50磅的话，我们选手会产生危险。我们的坐吊如果重椅的话，在跟椅搏斗的过程当中，如果椅的力量超过的话，这母线会断线。那至于这个 leader 膝卡，我们统称的膝卡的话是没有限制的。有的选手习惯性是用到60号，它的号数60号，甚至有的用的更粗的线。那我的习惯我是用40号，40号40号，因为当我们搏椅回重椅之后，我们搏椅完的是母线剪到钓竿，就是我们的到了中继线之后，这一条必须要用人去拉，所以这条有人用很粗的线。这一条我们是没有硬性的规定，但有规定说它的长度是到60。OK， 那然后钩子呢？对钩子很多种绑法，看选手他们的绑法，那我是习惯性用假的，我直接用假的，就这样，对，立管夹把它夹起来好，就这样夹起来就好。因为这样当重椅的时候通常我会把它剪掉，因为这个膝盖会被椅磨到，它那个芭蕉椅的期间会磨到这个膝盖，所以重的椅我通常都是把它剪掉，然后另外再用假的，这样速度比较快。然后这是脱吊专用的别针，这种别针它的那个力量很大，这是脱吊专用别针。我看一下，这么粗啊！有够粗一个。对，我们曾经中过算100斤的鱼因为这别针的力量还要很强。有时候像用一般普通的别针它会拉开，所以这是脱吊专用的别针。那等一下我们出来那个我们出来，那我再介绍这个一线怎么放线，然后怎么样？因为有的脱吊有的是直接钓竿的敏感度去脱掉它，有的会用我们叫缓冲，一个缓冲线，等一下我再介绍。好，团长问一下，我们这个鱼饵是用什么鱼？这个虾啊，虾是这个飞鱼，有看到小飞鱼，有看到飞鱼。它为什么要用针这样子给它这样穿过去？嘴较袂开啊，伊这嘴较袂开嘿，较别这样不会有那个水阻。系啊，你拖较会水啦。在拖的时候，鱼在海水里面才会漂亮。较会先来活鱼安尼或者是，等下出去放你应该翕到翕袂到。这嘴甲这个鳃拢爱挺起来。所以口部跟那个鳃都要给它封住。伊太合起来，你受太水啊。袂安尼显，袂安嘴开有诶，开伊就会胖啊，伊会胖去。你若像安尼拢，咱正常伊爱受嘛是安尼啊。嘿啊，袂使互伊有迄落胖啦，伊这鱼拖起来就袂水啊。船长有封的线了嘛对，就从嘴巴底下中心点看准一点的中心点把鱼拖下来，拖过来就这样，勾下巴这样一点点就好。从下巴往上勾，好。那当鱼在水底下都是这样拉的，还有另外一种钓法就是我们用的钢丝线，一个歪啊，
啊，另外一种钓，一个蛙要穿过去，鱼钩就是从这个屁股出来，哎，然后这个钩再钩那个蛙，哎，就是双钩钓法，子母钩这样子，子母钩的钓法，啊，我是单钩钓法，哎，通常的话，在满洲我都用单钩钓法，如果在绿岛的鱼比较大。哎，哦，绿岛鱼会很多种的鱼种，所以我们会用双钩的钓法。哎，满洲这边，以我经验这么多年来啊，我都是用单钩钓，把尾巴这边折断，它好下到水里面，我们在拖的时候，它尾巴会这样飘，鱼会平衡。哇哦，所以要给它折就对了。对对对，这个很重要。好。把它身体抓一抓，就帮它好马杀鸡一下，给它做热马杀鸡一下，对，啊，这样就 OK。好，那我们就把鱼放在里头。缓冲，啊，当鱼救我的时候，你旗鱼或者是芭蕉旗鱼，它救饵，通常鱼不是，有时候它不是一下子就救活，它是用前面来撞你的鱼饵。当它一撞的时候，它会回头来再吃你的饵。这个时候，它一撞的时候，回头来，我们这个缓冲线，然后它会再救饵状，再缓冲，这叫缓冲。它那个八字长短，第一天绕回来。它这个八字的长短，一上一下。其他无是比较好吃。我用一个3号线就是把它打一个结，那从这个结开始，我放出去是30血，30血插上去2个人钓手一组，2个人的话，我通常会用30血，然后另一个钓手用25血，或者我30血钓手用到另一个钓手用到15血。这是警报器，当中鱼的时候，我们在休息的时候，当中鱼的时候，它这个钩它会往外弹，就往外弹，警报器就会响这个就是钩住它，拉住，这是一个钩，一个我们中继钩，从这个点出去是30血，鱼就这里会弹开。弹开的话，这个缓冲就往外弹。了解。这就是一个缓冲。鱼就这边会弹开，警报器会有个警报器。好。我们在等鱼就所以现在就是开始等鱼了。好。
生啦，跑掉了啦。有鱼啊，啊小鬼啦，小鬼放生啊，这个叫放生的啦，放生的啦，不要摸它。放生，就是啊，小鬼放生。 它也是吃掉呢，吃掉啊，直接吃掉。哎呀，它也是吃掉嘞。放生放生，叫他回去找阿公阿嬷了。不要再是小鬼啊，不好，你来挑拨我不好。 咬的就是腿口到你说其余的就直接咬断了。断。这怎么大？他管不了。好，搞多少外汇怎么多？不了，找这个来了。
我讲你啊，讲买两个啊。还有破船呢。哎呦，哦，凹进去了嘞，哎。那是芭蕉形起来啊！哎，莫来搞我的哦！我一定我爱讲，我搞，你走过去先。慢过来，慢慢来行了，放出路行了。我又比较大一点了，他涨价，哎，又比较大一点。那个涨这个咩？这是目前的大尾奖。涨这个咩？换我来冲。加油，旗开得胜，举办。决定那个线。不会的，站到3天3夜。哦！太棒了，太棒了！哦，别给我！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订阅、按赞、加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可以收到及时上片通知。您的支持与鼓励是我持续制作影片的动力。大家拜拜。